让我聊颜值，是觉得我的脸是被开水烫过才长成这样的吗？嗨，大家好，我是何广智。耶、yeah. 谢谢谢谢，很高兴啊，来到金麦来聊麦开的直播现场。今天的主题是想得开生活嗨，主办方呢想让我聊一聊我的颜值，我觉得挺奇怪的，就聊麦开的直播让我聊颜值，是觉得我的脸是被开水烫过才长成这样的吗？不是啊，我是天生的。现在很多人都会有容貌焦虑，但是我就不敢说我有容貌焦虑，因为大家会觉得啊，何广智还有容貌焦虑，他不应该对容貌坐立不安吗？就光焦虑是吗？我以前呢也因为颜值的问题苦恼过，别人就总劝我看开点。我觉得这句话就是个悖论，颜值引起的焦虑他就不能靠看开，因为越看他就越难受。我现在照镜的时候都眯着眼睛照，只要我的眼睛眯得够小，我说我像哪一个明星我就像哪一个明星。 我还感叹呢，就是这应该就是小孔成像吧。其实我小的时候啊是一个大圆脸，我又很自卑，家人就安慰我说长开了就好了，长开了就棱角分明了。结果真的长开了，长得甚至有点野蛮了。有时候看到这棱角 我都会感叹，就岁月并没有磨平这个男人的棱角，甚至给他开日了。俗话说得好，男人有钱就变帅，这点我非常的认可。就现在随着挣钱越来越多嘛，然后我也能跟姑娘玩一些霸总的桥段了。就以前下雨就舍不得买伞，我都会把伞给姑娘然后自己跑回去。现在下雨我都是潇洒的把伞给姑娘，然后姑娘问我那你怎么办呀，我微微一笑，我打车啊。我挣钱了之后呢，第一件事就开始打扮自己了。我先去商场买了件两身名牌衣服，然后蛋总看到之后呢就点点头，这贵的衣服啊确实不一样，穿上之后帅多了。但是你穿归穿，能不能把吊牌给摘了呀？我说不行，万一接不到新的通告，我这衣服还得退呢，这吊牌就是我的退路。蛋总最终呢还是看不过去，强行帮我把吊牌给摘了。我就很难受，因为这样我在成为一个帅哥的路上就无路可退了。其实像我这样的人跟凉白开的缘分是很深的，我曾经穷的就喝不起凉白开之外的任何饮料。那时候我在睡觉前的固定动作就是烧一壶水，这样第二天早上呢上班前就可以直接喝，如果晚上忘了呢就很麻烦，因为早上起来再烧水就会迟到，就很有可能是水还没开我就被老板给开了。就凉白开其实是非常奢侈的，它关系着我的经济来源。现在呢我的经济稍有改善，还自己烧什么水呀，我得喝别人烧好的呀，立马改喝瓶装的了。这就是品味，觉得自己的气质都随之上升了，真是喝口凉白开心情自然嗨，喝口凉白开事事想得开，喝口凉白开小伙更帅呆。喝完我盯着这个凉白开想开瓶一下就想开了，这个瓶它可以反复利用啊，用凉白开想开瓶装散装凉白开。主办方可能已经在后面埋伏好要打我了啊。其实关于我的颜值呢在粉丝口中一直有一些争议，有的粉丝说我长得很亲民，叫我民用杰伦。但是前一阵呢开始有人说我盛世美颜，美颜盛开。我觉得这些粉丝才应该被请过来一下子，就他们才是真的看得很开，就一般人只能看到广智，而他们看到了本质啊。谢谢大家，我是看开了的何广智，谢谢。